取取挪威。跟过来了，老鼠好像会被他吓跑的样子。咁我哋终于都可以避过老鼠啦。跟住好间房或者上面的右边咁上下啦。小姐姐嘛，护士，小姐姐，不对，是谁？玩孔忽然翻了开来。是孩子的声音，有人，但在他回答前，门口已经响起奔离的脚步声，门还是打不开。他只看到出黑一片，这应该是我要问的问题吧？常归上伊丽莎白还是照实回答的，我是伊丽莎白，请问，咦，到底是谁？是谁啊？有两个一模一样的声音传了出来。他说：我是不小心伤害的，请问，奇怪的人是不能进来的哦。是谁？不能进来吗？有多了一个声音，这女在开很重要的派对，奇怪的人不能进来哦。I will build my house with bricks. He had no chance to sing and dance. Cause work and play don't mix. 马格丽特是漂漂亮亮地进来的哦。咦，你想见他吗？就让他进来嘛。不可以。穿成这样就想参加派对，也太随便了。嘻嘻。至少把那件难看的裙子换掉吧。一阵细碎的脚步声。是要回到我自己的房间吧。我的房间在哪里？我的房间在二楼。我是在二楼啊。谁？姐姐吗？不是。姐姐吗？啊，姐姐。咦，我没有衣橱吗？是叫衣橱吗？我没有耶，我应该在哪里找衣服穿呢？不是这个，我应该在哪里找衣服？我看看啊，那还有别的房间能进去吗？锁住。现在的路应该是在你的房间里面。真的吗？对啊，你找一下。没有裁缝，没有裁缝，不行，给你。这是你身上的。但是他说要裁缝。没有啊，我房间什么都没有啊。你少按一个。这个什么？刚刚有一把钥匙。我有一把钥匙，结吧。都是这样开。锁住了。啊，落地窗的这个，哇，好大啊！豪宅。有钱人真好哎，大房子，巧克力，我不喜欢吃。都给我。不要气，这些东西不好气。这边要解谜。宠
从龟的开始，没有踩过，你总是没有踩过。哇，这是什么东西啊？拜托！咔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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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穿长靴的猫。为什么猫都吃人呢？这个游戏的猫可能是坏的。看门的怪物，怪物吃掉了，没有了，看完了，爽了。你下面可以出去吗？这里的地方。喵。喵。喵，妈妈好可爱呀、啊！哦，这里可以把门锁打开。我们还有一个门还没去看。知道这个密码。那右边有什么东西吗？什么？没有五官，没有五官是要眼睛吗？给你眼睛。真的假的？好恶哦！嘴花花的脸上晕上了鱼眼睛，装成眼睛，脸还是空空的。那我要一支笔吗？还是口红？书签，书签，哪一个？这是地图。书签，眼睛、牙齿、血、心脏。没有了吗？这边跟刚刚那个应该是互通的吧？跟刚刚的哪个房子？你说？就是最左边那一间啊，同一条走廊，我猜的应该是同一条，对吧？对，同一条。哪间吗？对啊，互通的。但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提示他要咬我。对啊，但是他从龟的开始，但是他没有说。没有说心脏是代表什么？为什么又有老鼠？他没有说心脏是代表什么？我还想了点什么吗？你看一下那地图有没有更新？地图更新？地图还会紧急更新？啊、看一下。二楼的地图不是一楼。有哎，你看。跟刚刚不一样。我们刚才最去哪里啊？最左边那不是有个洞吗？他要把它标示，又把它标示出来。那我是要掉进那个洞里吗？是这里吗？是啊。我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掉下去吧？布娃娃。我好喜欢那只猫在家哦，它在家。Big bad wolf, big bad wolf, big bad wolf, who
那好像其实少了一点吧，结果我读完了，没什么。去那个二楼走廊，那个再去其他房间看看。其他房间还有其他房间？这里没有其他房间吧？就刚刚有几个房间是进不去的。哦，也是哦。第一个房间好像进不去啊，杰哥。哇，现在能进去了。不是这个，不是这个是刚刚的，不是这个，这个。不是这个吗？对。对啊，还有吗？没有啊。右边不是还有吗？哦，你说右边，我以为你说左边。看看这边的有没有。刚刚那房间进不去吗？这个房间，左边那个，这个不就是无为的房间吗？哎，进来啊！无为的房间可以进来吗？你刚刚没有进来啊？他不是挡住吗？他说那个无为的人不给我进去，是因为我没有穿好的衣服吗？对啊，可是你现在就可以进来了。为什么我都没有换衣服？我也不知道哎、欸。说实话，我没有换衣服，为什么我能进？莫名其妙。他不是说要我换衣服吗？Long ago there were three pigs, little handsome piggy wigs, for the big bad very bad very big wolf they didn't give three pigs.And he built his house with hay, with a hay hay tooth. He blew on his flute and he played around all day. Number two was fond of jigs, and so he built his house with hay. October 十月二十五号，今天被禁止外出了。母亲很生气，看来整个冬天都不可能出门了。十月廿八号，席贝尔每天都会来，好像是哥哥的要求，明明不用这么麻烦的。10月29号、10月30号、10月31号开始下雪了。今年好像特别早，越下越多，越下越多，把仔女埋起来了吧。November 11月1号，我成功地回来了，心跳还是无法停下来。总之要先洗掉窗外的雪，也得把出去时穿的衣服藏起来。今天我趁着黎明从围墙的破洞溜出去时，溜出去了。街上已经变成了白色，街上我月完全不一样，糖霜覆盖了大地，每一片雪花都唱着轻快的歌，亨利就在窗边等我。11月2号、11月3号，这个是谁的日记？玛格丽特。聲音冷不防在身後響，黑貓的反應比較快，悶了一聲後消失在腳邊。啊，我的貓！伊麗莎白只顧著從髮絲下逃開，許久後才能思考聽見的東西。瑪格麗特，咦，媽媽的？伊麗莎白詭異地看著她。不要這樣看我嘛，擅自翻別人的日記的人有不少。魔鬼操著無辜的空調，嘴角卻是勾起來的。我媽媽有住在這裡過嗎？伊麗莎白問。咦，她是你媽媽哦？她說，視線用爬蟲類的方式流動過來，腳步繞過伊麗莎白後在周圍打轉。如何？這個房間不錯吧？另一边有你的房间，也很漂亮哦。干脆住下来吧。甜美的声音回荡在耳边，然后消失在不知不觉。嗯，他把我的猫猫杀走了。
Who's afraid of the big bad wolf? Big bad wolf. Big bad wolf. Who's afraid of the big bad wolf? 好过分啊！他把我的妈妈扔不见了，没有床单啊，床单。你怕会挂掉了？是啊。十一月四号啦，贝尔圣来了哥哥的信。十一月五号，雪积到窗台上了，鸟声从窗外掠过，看见我就跑走了。十一月六号，我没办法好好地弹琴，就算出现声音，也只能重复同样的旋律。但是大家都鼓励我继续，不，只要一天没有弹就会被骂。他们说这对我有帮助，我越来越想说话，甚至在晴朗的日子微笑。但我知道不是这样的，是亲你的声音在阳光里叫唤我，那不是琴音，是他在窗外唱着花之歌。只要想着他，旋律就会在脑里拨开。玛格丽特。十一月七号，十一月八号，我们在夜里碰面了，这一定是上帝送的礼物。现在我的心情就像被点燃的枯木，燃烧起来，真的好吗？明明是没见过几次的面，我却觉得仿佛很久以前就在梦中见过了。即使闭起眼，我也可以感觉到他的视线。他说可以带我离开这里，但只要身边有你，无论身在哪里都可以。玛格丽特。十一月九号，十一月十号，奇怪。有衣服了，哇，好漂亮啊！这衣服我好喜欢。是那个好像是死人留下来的，但是真的好美耶！我应该怎么穿衣服？不会穿衣服啊？关上了。连头发都不通了，是双马尾，好可爱哦！啊，按住了。纸片，还有精装的书。十一月十一号，母亲生病，生气了，她不允许我跟那个人见面，为什么呢？他一句话也没有说，眼神却像冰结冻结的北风一样可怕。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十一月十二号，窗户从外面被锁起嚟了，鸟声出不去了，在房子里跑来跑去。十一月十三号，有人在我弹琴时开了门，我回头却没有看见人影，我吓得逃离了钢琴，我再也不要碰它了。十一月十四号，大雪积在窗台前，已经一个月没有停了，连窗户都是冰的，妖精到了晚上就会在屋里骚动。十一月十五号，十一月十六号，已经没有心情继续写下去了，但是母亲说写日记会比较好，为什么呢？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十一月十七号，十一月十八号，十一月十九号，发芽了。十一月二十号，这里是我的家，在阳台的山腰上，他们在屋旁搭了很大的温室，种满了红色的波斯菊，每到十月就会盛开，可惜它们只长在花坛里，要是种在草地上变成花海该有多好。但是现在风雪很大，甚至看不见太阳，花一定都死掉了吧。这里是十一月二十一号，这里是我家，在阳台的山腰上，房子间有间很大的温室，我种了花丛。
的人。嗯。Who's afraid of the big bad wolf？ 十一月二十三号，山腰上十月不掉，看不见太阳，一定都死掉了。十一月廿四号，看不见太阳。十一月廿五号，太阳。十一月廿六号，太阳。太阳。十一月廿八号，妖精跑到厨房里去了，满地都是碎盘子。十一月二十九号，他们在厨房。厨房？厨房有什么？可以去参加舞会了，应该是吧，反正衣服都弯过来了，可以去狂欢了。Number two was fond of jigs, and so he built his house with twigs. Hey diddle diddle, he played on. 哦，那个头，你挂了。为什么？他为什么追着我？要闪开来，没有闪开就被他砸死了。我看不到，我看不到他哎。那个是血滴子啊。出不够快吗？不知道哎、欸，等下记得要闪开，不要砸到就挂掉。不能吃、欸，我不能吃巧克力了。不可以吃吗？可能都满了。哇，他超快的！哦，然后被老鼠咬。你要不要点一下那个火柴？等下光好小。你现在有老鼠啊，小心！是我没有看到他，难怪我总是死掉。啊，等下我怕你等下被那个什么被老鼠咬死。Number two was fond of jigs, and so he built his house with twigs. Hey diddle diddle, he played on his fiddle and danced with lady pigs. Number three said nix on tricks. I will build my house with bricks. He had no chance to sing and dance 'cause work and play don't mix. 咦，等一下，差一点就说出来了，要伊丽莎白挡住喉，所以还是不能让你进来。奇怪的人不能进来哦。可是我好无聊喎、哦，有冇有办法出去啊？去哪里？外面啊？为什么要去外面？我不要。你呢？就是你，你想出去吗？你知道该怎么出去吗？当然是走大门啦、啊，才会有那种东西呢。不，搞不好有哦，会有人对这里比我们更熟了，说不定就在你这扇门。如果带好东西来，就让你进来。我们喜欢漂亮的东西，你身上有吗？咦，我没有喎，有人在吗？把耳朵贴在门上，你听不到声音，看来已经跑掉了。是谁跑掉了？他要漂亮的东西是不是？是啊。那你就把你身上的东西全部都丢给他，看他要什么。猫猫。Who's afraid of the big bad wolf？ 他不喜欢。你那个是兔子吧？猫猫吧。哎，不是，不是我衣服，是兔子吗？那不是兔子吗？他不会有地图吧？应该不会有。你是不是没见过好东西啊？别抢！我给他糖果，没反应。火柴，点烟呐！没有啊，我就给他了。纸片呢？你身上不是纸片吗？
for the big bad, very bad, very big wolf, they did give three figs. Number one was very big, 这样大没给啊。那看来就可以解那个密码了。对啊，可以解密码。Number three said Nix on tricks. I will build my house with bricks. He had no chance to sing and dance, cause work and play don't mix. So tired. Big bad wolf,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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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g bad wolf.然后我记得它是从龟的开始，从龟的。它这个应该是每个器官都代表一个数字。记性那么好啊？什么记性那么好？我以为你会看很久啊。哦、不会啊，那个很简单啊，应该是书读的游戏吧？那个游戏我也有玩，所以我知道。我在做什么？对，11月30日，火炉一整天都在燃烧，房间却还是很冷。12月1日，花花越来越大了，看着它，心情就能平静下来。12月2日，房间里有什么东西？12月3日，不想再吃药了。12月4日，好冷。12月5日，刚写些什么？12月6日，不能停下来。12月7日，真的有人在房间里，好冷。12月8日，好冷好冷好冷。12月9日，一定要想点办法。12月10日，在雪停下来前想点办法。12月11日，我听得见他的声音。12月12日，直播已来了。12月13日、14日、15日、16日、17日、18日、19日、20日、21日、22日、23日唔见咗，24日、25日、26日，我们把妈妈留在水池旁。他杀死他的妈了吗？没有拿到什么吗？什么都没有拿到。哎，对呀、啊，我拿到那个铲子。为什么我总是冲过去那只猫，那只老鼠身上？啊，我快要没血死掉了。那个 book 是指日记吗？那个什么是指日记啊？第二个？不是，那个你现在选 item， 我说那个 books。这个？对。好多日记啊！你刚才看过的都在这边吗？嗯，看过的都是在这里。它是兔子，才不是。这是兔子，它怎么不是？
是他那个是什么总之不是他是不是小心老鼠啊我好讨厌他也不是再把可以进去的房间全部进去过一次我也要这样吧那个蝉是不是应该去厨房厨房厨房呢厨房在这边呢这个不是然后这个不是厨房在下一层楼吧终于都真下来了吵死了那个音乐为什么门是打开的有人来过是什么呀哇怎么了我看不到你我看不到讨厌啊不看我啊应该没血死掉比较快了这是看不到的吗看不到的不可能这个吧在地上这个是什么碎掉的盘子盘子的碎片有碎片干什么但我现在还没有木板木片对啊但是碎片都不知道是用来干什么的红色的水怎么还有碎玻璃的声音老鼠我真的很难看见他们看你需要那一只猫我觉得我是真的很需要它了
寸。那个铁铲子不知道不能杀老鼠。我也希望可以。再来过。这房间感觉是没东西拿，因为看起来都拿走了。也是，感觉得好空哦。这边没有之后就换二楼。可是我有钥匙都没门可以开。对啊，那一把不知道是哪边的钥匙。吓死我。为什么？超讨厌的！为什么我明明在他旁边呢？看来我是没有火柴，所以都可以挂掉了，不用玩那个游戏，每一怪都可以死掉。他唯一的怪物就是老鼠。楼上不是都已经看完了吗？我记得现在有谜题的点就两个嘛，一个是厨房的那个木板嘛，木片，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洋娃娃。洋娃娃不是它不是放在一个保险箱上面？保险箱？那个没有五官的那个。对。对，没有无关的衣服。但是我又没有。你有多两个道具啊，就对他用看看。多一个。我印象中是在二楼，然后在左边，因为那个是一开我们爬窗户进去开门的那个房间。哇，幸好你有闪开，你没闪开就不要咬到。啊，别说了，超讨厌，以后我都讨厌老鼠。吃死人啊！鸟，然后。这间是我的房间，是什么房间呢？那是右边那一间。哟，差点要摸到了。又不是这一间。什么右边的那一间呢？他这边有三间不是吗？这间是你刚刚你的房间啊。这间是我的房间啊。然后右边还有一间。右边还有一间。这间呢？有了。不可能是钥匙吧？塞在他嘴巴里了。不是吧？什么逻辑呀？我一定不会这么做的，白痴吗？用碎片刮洋娃娃。神经病。木框的话，应该是。
是拿个三只小猪的花吧，看不到的吗？看不到的刷呢？学习看看呢？你再跟那个洋娃娃讲一次话看看。过去。唉，气死人了，气死人了，伤心！你为什么？你被那个老鼠。气死人了！为什么有人拿眼睛出来？让我放回去吧。为什么我不能放回去？那就是要带走啊！我觉得你被那个老鼠玩弄于股掌之中了。我觉得我被那些老鼠弄得我都可以不能破关了。看不到你，老鼠可不可以别的颜色啊？换老鼠是什么颜色？老鼠就灰色啊。不是，上次小猪的房间在哪里啊？不是这里吗？你看地图啊。设定。看地图。二楼地图。什么？是在哪间吗？那我的房间是在哪里啊？你的房间是中间那一间。哦。洋娃娃那间，这间就是三只小猪的房间啊。哦，所以我有经过你了，是不是？对啊，你经我从你。咦，没有啊？不是，有个房间是挂了个瓦框的。那个你讲的好像在一楼哎，是吗？对，你讲的是在一楼。哎，好讨厌！老鼠超讨厌，一楼这边呢？哪边呢？这边啊？这是几楼？这不是地下吗？是那一幅吗？不是，不是了，就是挂在墙壁上的，有一堆娃娃挂在墙壁上的了。刚刚那边是吗？刚那边不是有一堆画吗？不是，壁炉右边，这是吗？不是，有三个瓦框的，很多瓦框在那边的，是哪间房子？哎，拜托，总是这样，每次玩这些游戏都是这样，每一次都不记得房间在哪里。吗？哎，我都不知道。这是厨房。是很多瓦框在左上角的，左上角。气死我了！啊，对对对对，这个。找到了。对。这里有瓦框，只是都是猪的。二哥的，还有大哥的，小猪的，啊，对，那我现在可以把瓦框挂上去，就是这样，应该是这个，对，就是在找这个房间。所以这是谁？这是小弟。小弟已经被剁成香肠了。这是什么鬼东西？窗外。窗户吗？那个窗户吗？可以跳出去了。对面的门打开了。撑开对面的门是在哪里啊？这边是可以走去对面。这里。从。走不去啊。从不应该从外面绕吧？外面。对啊，这边出去之后可以绕吗？右边可以绕过去吗？所以是这间房间？我也不知道哎、欸。嗯，不是这间。这间？也不是这间哎。那就这间。也不是这间，啊，在厨房啊，是厨房。啊，
可是厨房有门吗？哇，你快挂了。那就由得他挂吧，我都没火柴了，就快。不知道那只老鼠想怎么样，那只老鼠想怎么样。每次都是这样，我明明在他身边经过的，他都要咬我。玩什么啊这个？可是刚刚你有看到门吗？哪里呀、啊？有门吗？没有门。没有门。有卡关呢、欸？为什么？为什么？他说厨房有个小门诶、欸，是没看到。哦、是这里吗？下面是有个门啊。哦。诶，有门。嗯，你说上面的话是有门，上边怎么样？应该没老鼠吧？哎，我不知道哦，根本我就没有看到它，好不好？它那么小一只，谁看到啊？颜色都跟地上的都这颜色都一样，给谁看啊？啊、那水池，水池旁边那个是不是有东西可以挖？那个地板，哇，只有你才看得到，好不好？那个很明显的。对不起，我看不到。可以挖什么？不会挖出一个宝石？哦，我也可以挖出一个特别的尸体。特别的尸体是怎样？特别的尸体。这张是什么东西？哇，他画的比我还丑。他是在挖东西吗？魔王都给吃掉了，厉害厉害！快走快走！哎，这些恐怖游戏都不恐怖哦，老鼠是最恐怖的游戏，里面的招式。这看起来很像草莓果冻哎。哎，看起来也是，好像蛮好吃的。真的耶，对啊，好吃的。看看我们现在有什么？有宝石就应该是咸咸的东西了吧？它应该就可以打开那个门了吧？哎呦，贵重东西对不对？那个人是吗？应该我猜应该是吧。我玩多久了？应该差不多关了是不是？那这老鼠又咬我了。不知道你玩多久了，你有记吗？我就看游戏时间了，游戏时间就一个半小时吧，所以我们是玩了半小时。有这么久？玩了半小时，之前玩了一小时嘛，所以现在玩了半小时，那就暂时停一下了。